大家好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全世界跑得最快的遥控车啊，0到100只需2.8秒啊，原装配置，最高时速可达每小时160公里。如果说再改装成 8S 的话啊，每小时可达230公里。我们看一下它内部结构啊，把这个盖子拿下来。这两边是一个仿真的一个声阻啊，仿真声阻，两块6S 锂电啊，5200毫安的啊，这个是主要的一个关键部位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无刷板电机啊，非常大。这个是电条，电条上面带这个散热风扇的啊，就是说是全金属啊，一个连杆啊，传动轴可以看一下啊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头上试一下。本身这个车上加装了有一个车身稳定系统。什么叫车身稳定系统呢？大家可以看啊，在跑直线的过程中，如果说它跑偏了，它会自动修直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它会自动轮胎自动修直。这个球头啊，这个传动轴这一块也是做了防尘的一个处理，非常好啊。你的油门的大小可以控制它这个声音的一个防尘度。